去啊，肯定开心的、啊。很开心，等待这一天等了好久了吧？等了很久了，等了很久了。对。怎么说呢？首先，第一个，我们政府方面的对疫情这块的这个控制力度和包括治疗这方面的。还是比较完善的，比较好的，相对于其他的地方而言，所以这一块我们首先要感谢政府，感谢国家这一块的。其次的话，我们也感谢我们所有的武汉，包括外地的一些百姓们的一些共同努力，和所有的医疗团队还有防疫工作人员的一个共同努力，才取得了今天这么一个成果。